各位听友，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荣誉出品的长篇修真玄幻小说《仙逆》，作者耳根，演播丸子、冯宝宝，后期制作云曼。295集，曾牛，你敢杀我？红蝶与赤虎相继的恢复清醒，虚空中啊，周易的虚影也回到他本尊头顶，渐渐下落。但就在这时，只见虚空中突然伸出一只巨大的漆黑鬼爪，蓦然间一爪抓来。这鬼爪距离周易极近，他离体的元神立刻面色大变，咆哮一声，迅速冲入身体。在那鬼爪抓来的瞬间呢，元神进入身体，硬是向旁边躲了一丝，但仍然被鬼爪抓住。周易的腹部立刻被刮出一道巨大的伤口，鲜血喷洒。只不过这鬼爪其目标啊，并非周易的身体，而是他的储物袋。周易的身体只不过是被其略微扫中而已，至于储物袋，则是砰的一声彻底崩溃。其内飞出无数物质，其中有一座宝塔，被那鬼爪抓住后迅速飞回。不！周易双眼通红，不顾腹部的伤口，声音凄厉异常，好似洞穿天地，令人听之心伤。他没有任何犹豫，毅然地放弃了肉身，元神离体而出，追向宝塔。晴儿，我绝不会让任何人把你从我身边抢走，绝不！没有了元神把持，周易的肉身立刻鲜血喷洒，面如纸色，倒在一旁。为了婷儿，周易哪怕自己肉身灭亡也心甘情愿。数千年的陪伴，每日的倾诉，常年的厮守，这一幕幕让周易心伤的同时更疯狂。婷儿就是他的逆鳞，他的元神快若闪电疾驰而去。但就在这时，棺材之上的老头突然睁开双眼，其身子瞬间一闪，出现在周易元神之前，哈哈笑道：“周易，你的确了得，若是再给你千年时间，怕是进入问鼎期也并非不可能。但你却不知，老夫身为失阴宗大长老，拥有三魂，你只灭我一魂，岂能让我死？”笑谈中，他身后那鬼爪一晃，化作一个青年。这青年的样子也与老头极为相似，他手中所拿正是那宝塔。王灵望着眼前的一幕，深吸口气，目光一闪，落在了地面上，那虚弱的红蝶身上。此刻周易双目露出一丝疯狂，盯着老头，好似一只吞人的凶兽。把婷儿给我！婷儿，呵呵，周易，你居然为一具尸体起了名字，这是仙人尸体，怕是他出生的时候你还在轮回之中呢。呵呵，老头哈哈大笑，他身后的那个青年呢，也是咧嘴一笑。右手一拍宝塔，顿时其内飞出一道白光，女尸出现。一袭白衣胜雪，一缕幽发如墨，一丝芳香醉入心田。这女尸出现的一刻，即便是失阴宗的大长老也不由得深看一眼，嘲笑的话语再也无法说出，剩下的只有惊艳。红蝶是美，但此刻与这女尸一比，实在是微不足道。王林身在远处，只是略扫一眼，便忍不住内心一颤，好似有股无穷的魔力吸引般，让他居然升起想要把此尸抢来的念头。只不过呀，他心念极坚，这想法刚一升起，便被他强行捏死。但冷汗呢，却是出了一身。好可怕。他深吸口气，目光一扫，只见赤虎居然不再吐纳，而是站起身子，呆呆地走向女尸所在。只不过走出数丈后，
他脸上露出挣扎之色，蓦然恢复过来，表情骇人。即便是红蝶也是眼中露出一丝迷茫，但她毕竟是女性，眼中立刻清明。王林目光闪动，锁定红蝶。此女生前定然是仙界尽知之人，连老夫都忍不住心身一动。石阴宗的老头啊，收回目光。婷儿，周易眼露痴迷之色，元神向前一冲。石阴宗老头轻哼一声，双手掐诀，随后猛地拍在胸前，其口中立刻吐出一股紫气。这紫气化作一道道铁链，好似天牢般锁在周易元神之外。周易，我以石阴宗专锁元神的重宝为代价，换这女子的尸体，你不可能挣脱出来。老头身子一退，他身后的那个与他相貌颇为相似的年轻人立刻把尸体一抛，被老头接住后啊，那年轻人身子化作一道乌光，钻入老头眉心内，消失不见。老头身子不断后退，眨眼间便回到棺材之上，他手中抱着女尸向上空疾驰而去。不！周易双眼血红一片，大声吼道。砰砰，他疯狂地撞击在铁链上，每一次撞击铁链都会闪烁紫光，周易的元神都会颤抖一下，但是他好似没有任何察觉般，仿佛一只失去了爱人的困兽，疯狂地撞击着。砰砰，随着撞击啊，四周的天空再次出现了崩溃前的痕迹，大地也出现裂缝。周易双眼通红，露出可怕的目光，这目光中的恨意啊，可以滔天，这恨意之中还有一丝痴狂，为痴而狂，为痴而疯。把婷儿还我！真是个疯子。周易，你现在回到肉身，肉身还可保住，若是再晚，你肉身不保，在这仙界只有一死。石阴宗的老头啊，看到周易血红的目光后，也不由得内心一颤，速度更快，向着上空的入口疾驰而去。眼看此人就要飞入洞口离开，就在这时，周易的双眼好似滴血般，他心中啊，已然忘却了一切，天地之间在他眼中只剩下那一具正不断离他远去的尸体，他的婷儿。与婷儿相处的一幕幕涌上他的心头，失去了婷儿，元神之体本没有心，但这一刻他却感受到了心痛，这种痛来自灵魂，来自他的元神，这痛太浓太浓。不，婷儿，婷儿！周易的身子蓦然间燃烧起来，砰的一下居然崩溃了，化作无数燃烧的亮晶，从铁链缝隙内冲了出来。燃烧元神，你这个疯子！老头面色一变，燃烧元神那是必死的行为。这周易居然为了一个尸体甘愿身亡，以应变中期的元神燃烧之下，周易一瞬间获得了无限接近应变后期的实力。他元神刚一重新凝结，便立刻冲出，好似一个火人般，几乎眨眼间便追上已经跑到洞口边缘的老头。把婷儿还给我！一字一字充满了至情之意。周易没有使用任何法术，而是以元神之体轰然撞向老头，但越是如此才越是可怕，只要是法术神通那都有破解之法，但这已相当于应变后期的接近实体的元神撞击，在石阴宗老头眼中看来呀，唯有可怕二字才能形容。咔咔咔咔，四周的天空出现大量的裂缝，大地处处坍塌，此处碎片开始了崩溃。赤虎面露苦涩，二话不说身子一跃向着洞口疾驰而走，
红蝶也是紧跟其后，向着入口冲去。老头面色大变，他毫不犹豫，一点眉心。此刻，第三魂，也就是那个年轻人，立刻飞出，阻拦在前。这时，这第三魂却是刚一出现，便被周易轰的一下撞击在身上，魂飞魄散。把婷儿还我！周易身上的火焰呢，燃烧得更烈，他眼露痴狂，面貌狰狞，如一只噬人凶兽。你疯子！石英宗的老头啊，头皮发麻，把手中的女尸向下一扔。他才不愿为了一个女尸而让自己丧命在此。周易一把抱住女尸，眼中露出深情之色，嘴角露出一丝满足的微笑。婷儿，谁也不能把你带走，谁也不能。四周大地与天空的崩溃越来越剧烈，天空中的裂缝立刻多了起来。王林很早便锁定红蝶，此刻他的目光一闪，就是现在。王林身子化作电光，向着红蝶冲去。赤虎看到这一幕，张了张嘴，但却没说话。此刻逃命要紧。王林速度极快，几乎眨眼间便距离红蝶不足30丈。红蝶面色立刻大变，他此时体内修为虽说有所恢复，但法宝损失严重，体内还有暗伤，修为已然不再保持化神后期，而是无限的跌落，可谓是他有生以来的最低谷。他不由得厉声道：曾勇，你若杀我，朱雀国不会放过你。哈哈哈，红蝶，这威胁的话语可不像出自天骄之女口中。王林笑道，一拍储物袋，劲幡在手，一抖之下，劲气立刻轰然而出，在他身体外徘徊，好似一只只恶龙。凝！随着王林大喝，这些劲气啊，轰然间融合在一起，黑色的劲气长枪再次成型，被王林一把抓在手中，大步走向红蝶。红蝶，你不是要和我一战吗？王林这一刻呀，好似那天神一般，手中长枪向前一刺，天空裂缝，在一枪之下，顿时划开一道大口。30丈的距离，王林一跃而至，劲气长枪直指红蝶的头部。曾勇，你疯了！此地崩溃，你现在不逃，永远也逃不了。红蝶面色大变，迅速从储物袋内拿出一把白色飞剑，仓促地抵挡在前。他不能闪躲，不能瞬移，不敢不挡，身后就是裂缝，身边也是裂缝，四面八方全部都是空间裂缝，一旦落入其内，没有星罗盘，没有燃烧元神的勇气，那只有必死。砰！白色飞剑碎裂，碎片崩溃，向四周散开，消失在无数裂缝里。王林的长枪也立刻缩小一大圈，但去世却是更猛。哼，曾某死活不用你管，杀了你再走不迟。王林大笑道，但其身体却是轻微的一颤。红蝶的绝情意境轰然而来，这意境很强，王林无法阻止，但却可以抵抗数息，这数息只要杀了红蝶，意境自然崩溃。这红蝶啊，王林必杀无疑，此女几次三番的杀机，日后定是麻烦。红蝶一咬牙，在近期化作的长枪闪电般刺来的瞬间，抬起右手，以手镯上的白玉镯子挡在枪尖。当的一声啊，王林的长枪再次崩溃，化作无数劲气，但却无法重新凝形。一股强大的意境铺天而来，落在王林身上，使得他神志居然一乱。但王林的心念却是极为坚定，他的资质虽说一般，但这心念心智，放眼整个朱雀星却绝非寻常。他早在童年没有任何法术之时，
横越派爬山测试中，这心智啊，便已然让人为之动容。更何况，现在400多年的无数经历磨练下，早就铁打般的坚定。各位听友，您刚才收听到的是喜马拉雅荣誉出品的长篇玄幻修真小说《仙逆》，作者耳根，演播丸子、冯宝宝，后期制作云曼。更多精彩有声书尽在喜马拉雅。